于平行宇宙之间的列车，每当9点35分的钟声响起，时空便会产生震动，平行宇宙的大门就会打开。此时，一个黑衣人拖着重重的行李箱来到了列车的最后一扇门。平行时空是个好去处，也是最佳的抛尸地点。当警察道员赶到车尾的时候，一把手枪正直直的对着他。男人转过头，发现眼前的黑衣人竟然是道员最亲近的人，是他杀死了自己挚爱的女友，杀死了所有的目击证人，而他就是侦查科科长秦姐。秦姐不再伪装，没错，心理医师就是我的儿子。说罢，他一枪击中道员，道员也顺着列车回到了原本的平行时空。A 宇宙里，道员消失了，再也没有人知道秦姐的真实身份。而 B 宇宙里，徐道员正躺在铁轨旁边，远处是装有第8个受害者的行李箱。1天之后，道员醒了，幸好他只被子弹划伤了肩膀。同事们很崩溃，没有人知道消失了这么久的他去了哪里。道员明白，自己首先要解决 B 宇宙里的杀人凶手，再回到 A 宇宙，亲手抓捕科长与心理医师。